快中午了，赶紧吃饭，走去吃饭去呗。啊？去哪儿？还吃大锅菜吧，那个大锅菜让我回味无穷啊。你开玩笑啊，你上周六的时候你不是吃过那个啥呀，我掌管所的吗？我看网上评论的特别好，说有那个南阿辉在国所中间加个面条哥。阿辉大锅菜，阿辉那个这个阿辉不是靠攀掌管所混了吗？我不清楚啊，咱们去看看。刘主管亲自为我端盘子。这能不能？有人哈。没事，往前吧。一点点照应。这能不能清个桌子啊？这哎，不是，俺4个人。靠，别往那边走了，那边是卫生间。咱就到此外边，你得可以啊。蹲着吃吗？那你不蹲着吃干啥？我操！你没有桌子，我操！你咋吃？肉跟哪儿来？我Hello， 小鱼现在已经回到宿舍了。谈谈这个去阿辉大锅菜品尝的感受吧。刘主管，你先说吧。它特色是什么？你感觉？它特色就是人多，然后这个我们打完饭之后一直没有位子，没有桌子，我端着那个盘子在那转了好几圈，一直没有盘子。结果我们到一个很僻静的角落，也没有桌子，在那就吃开了。小鱼你觉得呢？它的这个特点就是没坐，可能是因为生意太好啊，站着吃。刘主管就是往那一蹲，蹲着吃，这个吃法很奇特。另外我感觉它这一个大锅菜卖的是不是一般的贵，张国所那一个才11块钱，它这一个同样的分量同样的食材它都卖15，整整高了多少？整整高了40%，所以综合起来就一句话，味道一般，没有凳子，然后还贵。还有辉哥啊，如果说你看到视频的话，请原谅小弟的直言不讳，小弟提的小小的意见，也希望辉哥能够重视，也祝福辉哥会越做越好。